今日的总统府已经成为一个民主象征，一座民主堡垒。它让全世界知道台湾人民对自由民主的坚持，对走向世界的期盼。我们有没有信心继续走下去？有没有信心迎接各项挑战？有没有信心让台湾继续在国际舞台上发光发热？我们为台湾，也为下一代拼到最后，确保最后的胜利，好不好？其实，民主最好的制衡，就是4年1次的大选，在所有候选人当中，选择做好准备、有完整团队、可以领导国家的人。大家说对不对？因为民主不是大风吹，一旦把国家交给错误的人，走错了方向，就不能够重来。国家也不是实验品，让没有准备的人来领导国家，就会失去方向。所以敬请大家一定要选对的人，确定台湾走对的路，不走回头路。大家说好不好？